接着要介绍最大的静摩擦力，刚才已经提过了，施力20克重不动，增加到30克重，再不动增加到40克重，你不断的增加施力，总有一天它会开始动。这个恰可运动的力就叫做最大静摩擦力，因为然后一旦动了以后，你的摩擦力就不可能跟你的外力抵消，所以我们说动摩擦力一定会小于最大静摩擦，像这个图上面所显示的。啊，那么重点，最大静摩擦力跟什么因素有关？跟一个叫做接触面性质，也就是接触面的光滑程度。这件事在国中没有计算，这件事在国中只有因为知道光滑，所以最大的静摩擦小；因为知道粗糙，所以最大静摩擦大。没有计算，告诉我们 μ 有个摩擦系数，会有计算以后的事情。另外一个叫做跟正向力有关，等一下再解释正向力。重点，最大静摩擦力的大小跟接触面积无关，跟面积是没有关系的，面积无关系的。所以记住，最大静摩擦力跟光滑程度有关，接触面性质有关，跟正向力有关，跟接触面积的大小没有关系，跟这边啊没有关系。那么什么叫做正向力？正向力指的是垂直接触面的那个力，叫做正向力。国中大部分的考题里面，这个就是重量，但它不一定是重量。这个图上面就重量。重量垂直向下，所以重量垂直接触面，所以这个重量就是我的正向力。但是这里不是，东西放在斜面上，这里有一个垂直斜面的垂直分力，这个垂直分力才是正向力，这个后面才是正向力。不过这件事情在国中可以说不会出现，国中基本上没有考虑这个问题，你只要知道这个现象，也没有任何的计算，但是下面一个就会有了，就是这个情况，我的重量是向下的，可这个拉力分解成一个垂直分力向上，水平分力，所以这个向下跟向上的力量会互相抵消，所以正向力会小于物重。考试的时候，它可能是告诉你3、4、5。勾股弦定理，你就知道垂直的力有多大，然后跟下面重量多大就扣掉什么之类的，或者画方格，画格子给你啊，这里画格子给你，然后呢，告诉这边这里呢画格子给你，然后告诉你呢，这一格是2克重啊，这里有几格啊，叫你去算，那我这样力会有多大？这个是会出现的题目。那如果是这种，我们的正向力会大于物重，因为这个垂直分力向下，重量也向下，所以两个要相加，所以正向力会大于物重。所以正向力就是垂直接触面的力，在很多的考试题目它就是物重，但它不一定是物重，它不一定是物重。 OK， 再有一个摩擦力的动画啊，来跟你就是帮我们再解释一次，所谓的跟正向力成正比，跟光滑程度有关。比如说，我现在光滑程度在这里，然后呢，我就施力，施力一直施力，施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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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恰好可以动了。这个大概是21左右，这个是我的最大的静摩擦力。好，这个是我的正向力是50克重。那如果我把它变成70克重，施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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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啊，差不多30多，大概30，所以刚才是20几，现在有30，所以正向力越大，最大静摩擦力就会越大。那我也可以，刚才是50的这么样的光滑，现在把它变粗糙一点，然后也是一样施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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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已经超过刚才的最大静摩擦，还是不会动，一直施，终于动了，大概是50多，这叫做跟接触面性质有关，跟接触面性质有关，就是要告诉各位刚才我们讲的那个重点，最大静摩擦力
跟接触面性质有关，跟正向力大小有关，就是我们刚才提示你要注意的是，还有一个就是跟接触面积的大小是无关的。